还在这儿啊？还在这儿画，我这儿在这儿画。这都不错了，来来来，看。来来，咱们说这个这个大梁红这个古村也不错，完了以后古色古香的，完了以后然后保存的非常完好，然后那个门票15块钱还可以，过来看看，体会一下太行深处的古时人家啊，保存的真不错。今天的练家子来了，你们都是村里的小孩吗？啊，你们都是村里的孩子吗？哦啊
这里的古道是真陡啊，真不知道这块的老人是怎么走。看看这条道，哎呀，我这都得扶着，一点点往下走。哎呦，稍微一不小心就有失足的危险。哎呀，失足。